就是今天给大家聊一聊这个主机装机的一些感想感悟吧，或者自己一些想法。就拿这个电脑来说，我有点收了一台机器，收过来以后，这个机器就收过来，就是卖的，这个主机是 i5时代的16英内存一 T 的机械，这是我收过来的。这机械过来以后，这个线就是这样盘的，在外边这个我已经整过了，但是没想拍。后来等完一半我就没事一起拍跟大家聊聊，就这些个人的一些想法。它其实拆式的同学他们就没有那个理线那个概念，就是这样跑线的。还有几个铜柱，这个当时我拿下来，专门拿下来，又重新给它装上去，因为我增加了2个铜柱，这几个铜柱，本来这地方空空的，就是那种软的，它只装了这3个6个铜柱，但是这边这一排是没有固定的，我专门取下来，又给它自己找了一些铜柱给它装上去。而这个机器啊，这东西我整肯定是也是没，就是说不整的话也是没有问题的，有可能是出于个人性格问题，看着就是很难受。这东西要从我手里出去，我就不能看着它就这种状态走出去，所以说这可能就是所谓的强迫症，可能是这个吧。所以说很多电脑，就包括很多顾客来我这修电脑修主机，我看那线很乱，有时候会难受，但是那也没办法，人家来修个机器，你也不可能去给人家整了又时间精力都会消耗，但是总是会难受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情况，你看那个东西它不整齐，就是看起来很难受，你经常它整，变整一个心里就痒痒。这可能就是所谓的强迫症患者，他会有这种痛苦。还有这个装一下这个技巧，你像我认为这个机器啊，这个地方它是一定要装的。你新电脑可能是没有问题，但是时间长以后，你拆机器，你拔机器，这个地方会容易软的。主板时间长软了以后，它会就是走形，里边断层，都会出现这样的风险。所以说我建议还是一定要把这些螺丝都固定好的。固定现在就是说整机装机线肯定是要走背线的，走背线的前提你也看这个后边这个偏盖，像这个机箱啊，它就是一个很普通的机箱，没多好，几万元一个机箱。如果后边这个偏盖是鼓镀的，这个线你可以从后边就是倒一倒盘一盘可以。如果这个偏盖它是没办法，它根本就不存在这个跑背线的条件，就没有必要往后边跑了，就从前面走就行。从前面走你也得有一个，比如这个理线的原则啊，比如从前面跑，你可以把线这样跑这儿，那就这样就是横平竖直的去跑，也是很好看的。你像这个线既然具备这个条件，要走背线，所以说电脑可能配置一般，但是咱也是要去走一个背线整理。一般我认为装机这些东西啊，就适合这些强迫症患者去来操作来装机，他会很享受装机的这个成就感。再装机这些线，这个户口对齐了，插上去就行。像电脑这些线啊，它都是有这些防呆设计的，如果你插对了，你是插进去的，就不要去那儿硬插。就这个线，一般我觉得装机的话，它这种线就是尽量减少，就是前面主板上这些线的存在。然后这个是那个 CPU 的 CPU， 它先是从这儿过来，但是它从这里再掏过去。还有这线，就是说你掏的时候，你看啊，打个比方，从这里掏也是掏，你看线过去了，你从这里掏，再绕2个圈，它掏也是掏，所以说一定要避免这些线的，尽量避免这些线的交叉。你看这边交叉，这边特别粗，就还好。你看这个地方，它从这掏过来，可能也是没有，但是从这个角度看，可以从这个缝里边掏出来，是比较好的，也是从这里看，减少这个线它这个在前边通过的这个多少吧。这个是 CPU 的8路供电，它这个地方线很不好插，告诉大家一个技巧，可以找一个一般装机的上有这种长螺丝刀，你看往这里推是吧？哎，就 OK 了。然后准备大带，我装机是比较费撒来的。你像这种小的地方，这种地方我都给它搭起来，但是呢看起来会难受。这是细节吧，细节注意。搭起来以后，你看这个，还有这个这个垫，这个地方注意了吧？完全可以把它拧一下，拧到正下，这样往来一压，哎，你看只能看见线，看不见那个凸点。这个地方我不知道能不能明白，只能看那个线，往上一跑就看见上了。包括这些地方，都是我的个人经验吧。在这个风扇啊，我觉得这个风扇的装的也是，你看这儿，在这个位置往这儿插，这样我认为是对的。像这种情况啊，这个风扇对在这儿，明显就是这个线，就尽量的还是呢减少它里边来回跑的一些，你扭一下，只不过扭一下就很好了，就可以减少这个线在线里边来回跑。就往这儿卡上去，做的挺好。可以先挂，一般是先挂这儿啊，先挂这个地方，电线挡着，手不好操作。你看，然后把这个线可以，你必须找这个 CPU 风扇，这个是必须要插到 CPU 风扇上。如果你插这个位置，它也能转，但是这个电脑开机的时候它会报错，提示你它检测不到这个 CPU 风扇。盘一盘，不要去打个结，这个东西啊打结它没有什么坏处，也没有什么就是不好的。你包括这些带，如果说带紧了一点，它是扁的，是吧？还是可以给它，就是它扁扁的，别让它扭，给它找一个这种舒适的角度，你看扁扁的一根，是吧？刚刚好长度。来2根，像这个也是，往下拧，拧到下面去。
不知道能不能看明白？你看线这样去看，那这个长度啊也是需要你去控制。这个就是经验。一般像我装机的话，像这个步骤我一般会在外面，就是这个装风扇之前就把这个就弄好了，到时候因为那个长度就可以调。比如这个现在就是稍微的短一点，如果长的话可以把这个放到这下面去。长就是这个意思，这个东西，你看这种事情啊，因为都属于小事情。你说我装个机，上门装机是吧？我现在我这装机收费是150，上门是150费上门费，也就是200块钱。我装个机、装系统，还有什么风扇，一堆的东西。正常来说，装个机是差不多2小时就能装完。你想，如果你去抠这些细节，它可能需要3个小时、4个小时。那这些时间和精力，这都是需要你去，都是算是代价吧。这个咋说的？咋说？只要钱到位了，我都可以把这些线一个一个给你排的整整齐齐的。你看后边这些，这个机器显卡应该是有，现在没有显卡，再换显卡。现在后边几个线，这没有用，完全可以给它盘起来。看到每一根，你再看好，还没有用。你看前面这个是固定死的，是吧？咱完全可以给它这样来一下，把它里边盘起来。这个能跟它在这扎一下。这就是啊，有时候啊，你都不确定，就这个箱里边它会有这样一个箱扣头，不确定你就直接把它搭进去绑起来，而且也不能绑太厚，如果厚了，机箱它盖不住了，你这些都是需要考虑和预判到的。这个后面东西不多，咱就一起给它全绑好。如果厚了，你到时候可以给它重新解了，重新再弄，是吧？这是这个机箱，然后这儿，你看这个棉头可以从这儿，再来一根，或者从这儿走一根。你得看前面，看前面这个怎么样好看。啊，我认为如果考虑前面的话，在中间是最好的，大概就是这个角度，我认为是最合适的。这样的话就从这儿给它拉一下，然后撕出来。或者说我们可以把这两个一起放进去，看这个线别让它秒一块儿。是不是敲？再来一个。这个是那个显卡的线，这个先不绑。你得考虑一会儿这个机器，我忘了这个机器它是否需要独立显卡，我忘了。如果不需要，那就可以一起这样全绑这儿。如果需要，你给它预留起来，一会儿给显卡供电内用。这个线是比较少的，像那些游戏主机的线是比较多的，风扇一堆线过来，但是终归就这个原理，你有一个线的走向，尽量别让它掺。你看这些，就是后边这些线，你就反正就是给它收起来。这个机箱电源是传统老的，是上面的，现在都已经到下边了。下边有一个地方可以把这些全收起来，藏到里面。这个先不管，到时候会固定，或者是那个机箱往里扣，它就会没什么影响。前不得劲的也可以给它就这样一绑放在这儿，我们就没必要了，这样就可以。下面就是前面，你看这里，压过去是最好的，给它前面。你看这个下面这些线。线肯定是从这里边掏过去，这是最好的。这个线这儿有一个横梁，咱们可以从你看这个地方排，它是扁的，你别排别秒的是不合适的，给它捋顺，用重新排是吧？可以扎一下，你给它扎一下，一条不行，可能来2条，就说尽量的把所有的线就是能并一根，能并一根。这个东西是看机箱来判定线往哪走的，但是终归是有一个原则，就是把线藏起来，让线好看美观。你看这个机箱本身，像很多机箱这有个洞，从这边掏出来，也是经常这个线在机箱里边跑。这个还是个传统机箱了，所以说没必要去走那么多线，也藏不了多少。如果从这边掏过去，这边掏出来也意义不大，还不如就这样抛个线，来的方便，看起来直观一点。你看这个是那个，像这个是 A6 是声卡，声卡就是这个线对应的是这个机箱的耳机孔，到这儿来，你看这个线，这线明显的它就成这样了，所以说给它扎一下，是吧？你看这样。这里打一下，如果觉得不好，再来一下，把这个也是同样是扭到下面去，然后就是拆这些线 ，out reset power 这些线我就排了，一会儿有一堆，就是后边这些排线，插的大概我是这样理解的了，这边就这样跑了，它不能跑一线。像这个那个前面板这些排线上面主板上都有这个标识的，就是说注意的就是 power 这就是开机键和 reset 重启键，它们可以不分正反，就是正负极是不分的，这个无所谓。但那个硬盘灯和电源灯它们是分正反的，它反正插进去的，但是常规来说就是正极在左边，负极在右边。这固定好以后，我看可以看，就比如这个线，是吧？这些都比较散，一堆一堆的，看起来比较散，再给它搭一下，看看怎么弄，反正就是怎么弄好看吧。搭一下跑到下面，然后下边来一下，把它下去，不是捋顺，把上面这些线尽量捋顺，把这些就是不好看的地方都往后走，把这些不好的地方尽量的去跑到后面。
因为这些线没办法，它有很可能就是会有一些这种毛刺啊什么东西。包括这个地方，我说的话，我现在一直想这边也给它搭一下。搭的时候沿这个线就看情况，你就是看怎么扎好看就怎么弄。绑一起好就绑一起，绑就绑一起搭。这个线肯定是好的，是吧？然后可以再从这儿再来一个。像理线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像以前 N 多年前装机，是不是装机？装机的最终目的就是让这些线，就是不要鸟到那个风扇里，不要去影响这个主机的风扇运行，影响散热。但是现在这个主机理线是为了美观好看。这就是时代的进步，人的认知和需求、精神需求也在不断的提高。比如像理线这个东西，就是说每个人跟每个人理解是不一样的。就是有一些人他们理线，他们还在追寻着一种把线藏好、捋顺，不鸟风扇里就 OK 了。因为我见过好多就是说他们是只顾前不顾后，就是前面可以弄得挺好看的，但是后边就是一坨一堆一堆的去那儿去弄。我觉得这种就属于就是人跟人的理解不一样吧。这个人就不好了，到后就不知道他会不会用这个显卡。你看这个情况，你装这个，因为你也不可能把它堆一块太厚了，还不如这样散的，因为这个可能在这儿谁都不影响，然后很松，这样就跑。因为里边机箱这儿，但是这个地方是没有那个电路出来的，你也要注意这个线，要让它挡住，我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OK， 那个螺丝我给你。这个主机的前面，这是一个通个电，这样就弄好以后，再给它通个电，然后这个是尾机，都打起来。现在就是风扇等车了，灯亮，哎 ，OK， 屏幕已经亮了。这说明这个机器 CPU， 这是螺丝刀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机器就是整理好了，整理好一会儿装个硬盘，现在硬盘被顾客拆走了，他从那个芯片上了，挂咸鱼卖。这个是机械 i5时代带机线的16G 内存，微型的主板，这俩还是很不错的，这机器办公干啥舒服的。